是媽媽的袋子。這是媽媽的袋子。雞媽媽說：蟲果子果園裏有大大會湖，呢個呢？一係藍果子路上有他他看見有山羊白的拐杖杖斷了。雞媽媽說：你用我的雨傘嗎？吧山羊白說：謝你。路上有他看見小小鴨子的身體是濕了。雞媽媽說：你們用我的毛巾吧小鴨子說：謝你。做了雞媽媽的籃子中破了果子跌倒咩啊？倒了一個地。雞媽上邊袋鼠媽媽說：你們用
你用你用的我我的袋子吧吧。雞媽媽說：借借嚟